啊，太狗了你这也，给拿过去了。浑身是土的小花猫今天第一次进城了。小马花自从在我家的材料堆里被发现到现在一直在院子里长大，从没出过门，看到外面的世界什么都好奇。平常他在院子里已经是王了，只能撸一次，第二把就翻脸。我不动，可一出门就像变了一只猫，趴在人身上又是踩奶又是舔。你把裤子给拽坏了。而且这家伙有一个不可告人的嗜好，每次踩奶必须得含着脚趾头，果然贼人的。走吧，走。这次带他回来看看能不能给他洗个澡，省得好多人说他是个小土猫。人家一点也不认生，虽然第一次来城里的家，但是这个家的味道他都非常熟悉。刚进门就给家里的另一只小猫闹得可欢了，玩累了倒头就睡，也不管这是谁的沙发。小老汉，好玩一点。睡正时了，趁他睡得正香呢，先把他武器没收了。你再爬不了树了，都给你。我动动，不让动啊！疼啊？哪疼？一点也不疼呀、啊，哪疼了？你看一点也不疼，你看你脚丫还脏的，你看，你那还是脚丫子吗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嗯，臭脚丫子，行了吧，指甲也剪完了，来开始洗澡吧。今天这澡洗的有点惊心动魄，给我们家猫洗澡我都不紧张，但是给它洗澡我有点莫名的紧张了、啊。开始了啊！有劲了，不怕不怕不怕！不怕不怕，我的名字都在这。不怕不怕，洗个澡而已，洗个澡而已，不怕。第一次洗澡，难免有点紧张。今天学生难免有点紧张。还骂人？骂人啊？还骂人、啊？对，所以不紧张了哈。在小麻花的世界里，就没有一根猫条解决不了的事儿。相信我，我不会害你的。嗯。谁有这么好怕的？哦，嗯，没有我来的。他身上太脏了，没洗过澡，肯定。下边，下边，下边。嗯。我一开始我以为给他洗澡，我还有点紧张，在院子里不让我碰。这也是我家人。嗯。呜。全程拖拉机不减油门，你看。他说：“你只要不怕水，以后有了第一次以后就好洗。你看见没有？一点毛都不掉，你看见了没有？”嗯。刚把毛巾都给你用了，你还捂。全程警报都没停过，真替刚刚捏了把汗，最后还是平平安安的把澡洗完了。这捂的，他也是对人有信任感，你知道吧？要不然洗澡不让洗，虽然全程都开着摩托。洗完干不干净？干净。摩托车加油！对，大点声。他是跟狗学狗了。对，太狗了你这也。咋了？给拿过去了。自从给小麻花洗过澡，叨叨的眼神都离不开了。